挑战全网辐射区外武器箱最高爆率。原本这只是普普通通的一把卧底局，但是接下来的爆率直接让我震惊。注意，接着往下看。第一个武器箱子直接给我来了一把卓越蜜罐，继续来开第二个，看看能出啥。第二个给我来了一把卓越 Star， 连续出了2个红，有点意外。原本以为这就结束了，但是最后一个箱子更惊喜。一把金色的 MK12， 连续3个武器箱，2个出红，1个出金，而且3个武器箱都在同一个位置，并且是在辐射区外。你们有开到过这样的爆率吗？